冰箱里放一个口罩，作用太厉害了，解决了家中的大难题。学会之后，你也赶紧试试吧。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冰箱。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冰箱走进了千家万户。冰箱确实给我们生活带来了非常多的方便，但是也带来了非常多的麻烦。带来的方便就不用多说，就像我们平时保存食物、保存水果，可以让食物跟水果保存的时间更长。但是给大家带来的麻烦也不少。第一个麻烦，冰箱用上一段时间，冰箱里的水蒸气太多，放到冰箱里的干果了、食物了，很容易变质。第二个麻烦，冰箱异味大，我们放到冰箱里的食物、水果、蔬菜就很容易变质、变味儿，再拿出来吃的时候就没有原来的味道了。第三个麻烦，很多人都说冰箱用上一段时间，为什么耗电越来越多了呢？下面就跟大家把冰箱的这些难题全部通通解决掉。首先第一个麻烦，冰箱湿气大。冰箱为什么会有湿气呢？就是冰箱的恒温室温度低，我们室外的温度高，打开冰箱时，冰箱里会有水蒸气形成，所以冰箱里湿气就大。再就是大家会发现，我们平时买的水果蔬菜放到冰箱里，如果不用保鲜袋保存的情况下，散发出来的水蒸气也会跑到冰箱里，就会造成冰箱里湿气大。解决冰箱湿气大非常简单，只需准备一卷卫生纸就可以，把卫生纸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。大家都知道卫生纸的吸水性特别强，就像冰箱里多余的水分就会被卫生纸吸收，冰箱里就没有多余的水分了。我们再把干果了、食物了放到冰箱里，就不容易变质变坏了。我们还可以把卫生纸放到冰箱的冷藏室里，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冰箱的冷藏室用上一段时间，冰霜就非常厚。这些冰霜是怎么形成的呢？就是冰箱冷藏室里多余的水分才形成了冰霜。放上一卷卫生纸就可以把冰箱冷藏室里的水分全部吸收到卫生纸里，冰箱的冷藏室就不会再结厚厚的冰霜了。如果卫生纸变湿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到厨房里使用，或者是放到太阳下暴晒一下，还可以放在冰箱里继续使用。再就是第二个难题，冰箱里异味大。冰箱里异味大就会造成我们食物的串味，把食物放到冰箱里没有原来的味道了。这时只需一个口罩就可以解决。先把口罩的一端用剪刀剪开，剪开之后口罩就形成一个网兜，在口罩里倒入一点茶叶。大家都知道茶叶去异味的效果特别棒，就像我们平时衣橱里的异味，茶叶也可以去除。然后用剪下来的皮筋把口罩粉扎一下，一个茶叶包就做好了。我们就可以把做好的茶叶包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，茶叶包可以吸收恒温室里的异味，让我们家中的冰箱一年四季都没有异味。在这里给大家提个醒，茶叶包是可以去除冰箱里的异味，但是冰箱恒温室我们一定要定期清理，冰箱里才更没有异味了。因为茶叶也会吸收水分，茶叶包放在冰箱里1个星期之后，放到太阳下暴晒一下，把茶叶晾干之后放到冰箱里还可以持续使用。再就是冰箱的第三个难题，冰箱耗电高。因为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低，室外的温度高，就会造成了温差，冰箱的压缩机就会频繁工作，就造成了冰箱耗电高。只要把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降下来，冰箱耗电就会少了。那如何才能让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降下来呢？只需我们把买的肉放到冰箱恒温室里，让它自然的去解冻，肉在解冻的过程中就会吸收大量的热量，散发出冷气来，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就会降下来。就像我们中午要炒菜，早上就把肉放到冰箱里，中午回到家肉也化好了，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也降下来了，我们炒菜时切肉也正好切，也不会浪费时间。我们每次把肉切完之后再放到冰箱冷藏室里冷冻，这样反复的循环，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就会降下来。那很多人会说了，我平时不吃肉，那如何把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降下来呢？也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准备一个喝水喝剩的空矿泉水瓶就可以，把矿泉水瓶装满水，放到冰箱的冷藏室里，让它冷冻2到4个小时，水就会结冰。等水结冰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矿泉水瓶拿出来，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，让水自然的化开，冰箱恒温室里的温度也会降下来。用上这个方法之后，一年可以让你家的冰箱省下不少的电费。大家学会之后，赶紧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或家人，让他们也把冰箱的这些问题通通解决掉吧。